老师们早上好呀。Hello， 早上好。开始营业了。细心的朋友发现了，老师的粉底都是从外打到内，从深色号到浅色号，立体底妆 get。补充能量，中断施法。老师，我是把脸寄过去，还是你把手寄过来啊？老师动作好像很慢，我沾点散粉，定下提亮处。今天的眼妆主打一个素颜感啊！化了眼妆，整个人现在就非常清醒。练习曲目。随机抽一位粉丝宝宝给博老师擦嘴。11:48，还有一小时。我有点休整时间，需要上厕所，我也是人呀。快结束了。哈哈哈，打不开。是整个鼻子、脸颊这一块定妆和修妆，然后我们主要留到现场去做。今天彩排，收拍了没彩排？我们尽量保证正式的演出是一个完整的。见到帅哥是我小 M 的福气，终于开始一天的工作了。唱跳歌手的日常，补妆补妆补妆。这段时间是几点的报个时？2点钟了吧？2点还这么服帖啊？用什么产品啊？当然是毛戈平的产品了。毛戈平 M 艺术学院培养出来的老师。在吗？支付宝到账666元。